最近非常热门的 DNA 梦宝谷旗下的 NBA 篮球手游 NBA 梦之队，上周末呢在台北举办了一场街头篮球大赛，现场呢集结了来自台湾各地的篮球好手，在那边一较胜负，而且呢现场还有非常热力四射的 NBA 梦之队女孩在旁边加油打气哦，赶快起来看看吧。由 NBA 官方授权的手机篮球游戏 NBA 梦之队，上周在台北信义区举办3-3篮球赛，邀请全台热爱篮球运动的好手前来参赛，现场并举办1分钟限时挑战，前3名的玩家就可以获得 NBA 梦之队所准备的独家赠品和虚宝，并由梦之队天使亲自颁奖。现场还请来 SBL 超级篮球联赛主播林志彦担任活动主持，现场嘴炮功力十足，让活动更添趣味。玩家们如果想了解更多 NBA 梦之队的活动讯息，别忘了上官方网站搜寻咯。